想给我吃一点呗。行，给。我要吃果冻，不要吃西瓜皮。果冻没有了，只有西瓜皮了。你别后悔，我现在去买果冻去。哎，等等我，老板，给我拿个果肉果冻。就在你旁边，自己拿吧。呀，给我吃，宝贝。就一包呀，不吃给我吃吃吃吃。嗯，再拿包小桃子。喂，想吃吗？想吃啊，没门，白问你。哼，真小气。老板，能不能送我个苹果烤鸭丝？给，快走快走。好好，天天就知道蹭吃蹭喝。小妹儿给我开门啊。